秦可卿梦中对凤姐说的最后一句话是三春去后诸方尽，各自须寻各自门。预示贾家的结局是树倒猢狲散，飞鸟各投林。飞鸟各投林的意思是说大家像是一群鸟，只是因为食物而聚集在一起，吃完之后都各自飞走了。树倒猢狲散更是一个贬义词了形容一棵大树突然倒下去，树上的猴子们像水银泻地一般，哗的一下瞬间四散逃命去了。不管是树倒猢狲散还是飞鸟各投林，通常是用来形容朝廷垮了，朝中的官员如鸟兽散，各觅出路。这正是《红楼梦》以家喻国的手法。虽然树倒猢狲散，飞鸟各投林都是贬义词，充满了对飞鸟猢狲的鄙夷，但作者对最终的结局却是极度的痛心。再接着看这句关键的譬喻，说树倒猢狲散之语，今犹在耳，屈指35年矣。这个譬喻出现在甲戌本中，我们之前曾详细分析过，甲戌年是康熙33年1694年。我们按照1694年来算往前推35年是1659年。这一年是南明永历13年，离永历殉国、南明灭亡还有3年时间。考虑到抄书和批阅不是一朝一夕的事情，这条譬喻极有可能写于1697年丁丑年，因为几乎所曾在丁丑仲春批阅过此书。这样一来，35年前正是1662年。这一年，永历帝被吴三桂勒死在昆明，大明王朝在华夏大地上彻底结束。因此，树倒猢狲散指的就是明朝结束，文人士大夫们纷纷投靠清廷，做了名副其实的猢狲。在古代猢狲常用来代指猢狲带犬字旁的，不是我在这胡乱谐音牵强附会有个成语叫猢狲入袋出自欧阳修的《归铁路》，它的本意就是把猢狲猴子装进口袋用来比喻因为中计而失去自由。所以带犬字旁的猢狲就是猢狲，讥讽那些给葫芦做孝子贤孙的文人。批书人怕我们想不到这一层，在飞鸟各投林的末尾批了一句，又照看葫芦庙与树倒猢狲散反照，暗示读者把葫芦和猢狲对照着看。批书人就差直接说出葫芦和猢狲了。可惜的是，300多年后的今天，居然被专家们解读成了葫芦奴才的风流家史，真是可悲可叹可笑可怜。